之后，到时候再拉一个天使投资。反正这方面的事情，我还没有想到这一步。对，然后想的是，要不。我其实一直有句话想跟你说，你千万不要为自己没有做错的事情感到抱歉和内疚。失去你这个朋友，我们永远都会是朋友。Allow me, on behalf of an American company, Young, to express my sincere thanks and respect for Nin Ming, the inventor, Guardian Grandpa Monitor. Thank you for trusting Young. Thank you for allowing us to manufacture and promote this loving and caring patented invention. On behalf of Young, I promise Nin Ming and Miao Ying that in 2 years we will equip thousands of elders in the nursing homes in America with the application that Nin Ming invented. Guardian Grandpa is a proud symbol of Nin Ming and Young. Please welcome Nin Ming. I'm grateful to Young and their teams for fulfilling my dreams. The idea of Guardian Grandpa
originates from a year ago when my grandpa had left home because of his Alzheimer. It's an invention of family bond. It's also an invention of love.I hope the loved ones can always stay together. Lastly, I want to say we also got grandmas. 这一杯他是不是应该多喝一点啊？我说你是哪头的呀？哎，你可是苦尽甘来了啊，多喝点是应该的。好了好了好了，行了好了，可以了。好，来，恭喜大家，谢谢大家。来。哦。啊！你们怎么都没喝呀、啊？我们女生啊。可惜、啊，要是程然和舒彻在就更好了。我不好意思啊，我可不想饮泪，我自罚一杯。来，我们接着喝。这一杯，我们祝他们早点回来。来，让你们尝尝我爸从国内带来的极品好茶。红茶还是绿茶？这是红茶。红绿黑白齐全啊，你想喝什么应有尽有。你喝你喝。谢谢。你们喝着啊。香了吗？嗯。这喝了晚上会睡不着？不会啊。真的吗？怎么自己一个人在这儿啊？我需要一个人安静的确认一下。确认什么？喂。确认我现在的生活是真的。不是梦。你为什么会觉得是梦啊？因为这一年的生活简直就像是一个奇迹。即便是我每一天啊都要一再确认它是真的，但是对于我来说，他还是有一种梦幻感。你只用了一年的时间，就实现了4年的规划。你
现在有能力让你爱的人幸福了，你可没有借口再让我抛弃你了。好，洋洋，你知道吗？就在一年前，我还认为成功对于我来说，简直就是遥不可及。就算我靠年的紧，赖的长，得到了你的爱情，但是我没有一分钟能够相信我自己有能力能缩短我和你之间的差距。可是你做到了呀。因为我从来没相信过自己一定会成功，所以我也没有追求过自己会成功。一直努力在追的只是爱，追着追着，成功他自己就来了。那我要采访一下，青年才俊明明先生，请问您的成功秘籍是什么呢？因为你，因为爱。这个鸡汤我给十分。你现在有了300万美金，打算怎么花它呀？我打算拿这300万美金全部投资舒澈的田园科技，重启域名解析服务器的市场推广和持续研发。我不是你们的投资人，我只是舒澈的朋友，希望能继续做他想做的事情，让咱们中国人也用上自己的域名解析服务器，以后不再受制于人。你们也都知道了，田园科技是舒澈被迫才暂停的，他从来没有想过抛弃这个团队，只是更忠实于自己的价值观吧。所以现在就算他不在这儿，那就让我们继续帮他完成他没有完成的事业。让我们等他回来吧。小青啊，我托海关的朋友查了舒澈的出入境记录了。有吗？你别说，还真有。他果真是去了国外，不在国内。他去了哪个国家？庭审结束以后啊，他就一路游历了很多的国家，最后一站到了柬埔寨。柬埔寨？对啊，之后啊，他有过一次返回北京的入境记录，然后呢，去柬埔寨领事馆申请了工作签证，就又返回了柬埔寨了。工作签证？他在柬埔寨做什么呢？我呀也托朋友问了金边的中国大使馆，那边只是告诉我确认了舒澈两次入境柬埔寨，然后就没有离开。至于他在哪儿，他们也没办法找到他。怎么才能找到他呢？那边的朋友答应我帮着继续找，哎，一有消息他们就会通知我的。至少知道了他的下落。
2017年夏天，我从斯坦福大学法学院，妙莹从商学院，宁宁从弗朗西斯科大学网络工程学院，同一年毕业，取得硕士学历。我们的留学生活结束了。留下还是回去，成了我们每个人必须面临的选择。The Silicon Valley giant tech companies like Facebook, Google, and Apple usually contact me around this time of year and ask for my recommendation of outstanding graduates. If you decide to stay, they can promise to get you an H-1B by May of next year. Getting into one of these giant internet tech companies means that you'd be in the middle class.Be earning up to $80,000 a year. Be part of the American mainstream. Not only that, these internet tech companies have very stable growth. You'd have a stable income and a safe, shadowless life path ahead of you. Why are you still hesitating, Ningming? I know. If I choose to stay, it means.I can get into the safe box and live a worryless life. I'm after with safety and stability. I know what your family's like, and I know your personal life experience quite well. What you have here is a small miracle that you've achieved with your dedication and using your intelligence. It's a dream that you've come from a working family that couldn't even afford to study abroad.It's a dream that's only achievable in America. If you go back to China, will you have a stable income in a safe and free market? Please reconsider carefully. You're giving up your dream of becoming an American attorney and an official post at MTA.So that you can join a 6-month internship at the United Nations in which you have to pay for your own round trip ticket and your own accommodations. Also that you can look for somebody in Cambodia. I just really don't understand. Are you sure that you want to do this? Mm-hmm. Well,I hope you find him. Thank you.艾瑞克教授是真心设身处地的为你着想，你应该留在这里。美国是一个鼓励自我奋斗的国家，你凭借自我奋斗赢得那么好的就业机会，将来可以依托硅谷的产业和地域优势。把田园科技发展壮大，无论对你个人还是公司和团队，留在美国都意味着优越、稳定和发展，特别是稳定。你不是一直希望爸爸妈妈的生活质量有所提高吗？这对他们老年生活也有保障，这就是你一直所追求的呀。可我想和你在一起。可是我们事业不在一起，人生道路就未必能合到一处去。况且我回国是出国留学前就定好了的，现在加上我爸又出了事儿，这一年多伟业被处罚，地铁车厢项目中标全被剥夺，股票一落千丈，还拖欠了巨额的银行贷款。现在公司经营停滞，银行催贷，薪资拖欠，
中雪上加霜。我回去将面临的是一个烂摊子，一个岌岌可危、摇摇欲坠的公司。我不知道我到底有没有能力让他起死回生。所以我更要在这个时候陪在你身边。那你现在的事业，你的生活，你辛辛苦苦奋斗来之不易的一切，你能说不要就不要吗？你跟我回国，国内的行业竞争激烈，事业前景充满了不确定性，而且你发展科技公司又失去了依托硅谷的优势，我觉得这不是一个明智之选。而且两个人在一起，如果不能两个人一起都好，反而因为我的不好拖累了你，我们死守捆绑在一起又有什么意义呢？这回真的要走了？这回一走，应该就不回来了吧？其实，我心里一直有一个秘密，我不敢让你知道，因为我怕我告诉你了就把你吓跑了。你经常跟我说，让我去找一个能让我幸福、让我快乐的人。我一直不敢告诉你，这个人其实我已经找到了，他就在我身边，我能够守着呢，能够看见他，我就是快乐的。我怕如果我让你知道这个人就是你，我就会把你吓跑。没想到我忍了这么久，是你最后还是要走。
妙莹，让我跟你一起走吧。过去你是我的一切，未来你仍然是我的一切。只要有你在的地方，一切都可以重新开始。嫁给我吧。对不起，我不能接受。为什么？你是为了拯救我，才做出来跟我一起回去的决定吧？你用不着自我牺牲，搞得这么悲壮。你牺牲了自己的前途，对我即将要回去面对的一切毫无帮助，没有任何意义。你是怕你拖累我，才故意要推开我，是吧？你相信我，这个时候你需要我，妙莹。我现在不需要任何人的帮助。别管我们了，你走吧。
一路平安。你也是，一路平安。回国之后要好好照顾自己啊。到柬埔寨要好好照顾自己。干嘛呀？太巧了，我们坐同一班飞机回国。你怎么那么死皮赖脸呀？我的爱情全靠你，我的成功全靠赖。终于想明白一件事儿，不是你需要我，而是我需要你。我在这里，一直在这里，在这里等你，和你数天上的星星，来不及说爱你，我多想讲一声多佳佳，看你这表情就知道一定有消息了。是这样的，我有个师哥啊，也在柬埔寨工作，他就职的优联地产是中国在境外最大的房产投资公司，他们公司可不得了，在国公省开发了一个“一带一路”的大项目。他告诉我，两年前有一个叫舒彻的中国人到了波洞沙口国家公园。这个舒彻吧，还真是个怪人。来柬埔寨两年了，他的身份呢、背景啊、职业啊，从来没跟人提起过，一直跟当地渔民一起生活在雨林深处，帮助当地人改善生活条件和普及教育。去年优联地产捐建了一所学校，那就是舒彻促成的。也正是因为有这次合作，才知道舒彻原来是斯坦德商学院毕业的名校精英，优联地产花高薪想聘请他加入，舒彻坚持不去，宁愿在渔民子弟小学给人当老师。那你有没有他的联络方式或者他住的地址？这个真没有，他不用手机没法联系啊。住址优联的人也不太能确定。
我们确实没有叔叔的任何联系方式，他没有留给我们。他像是不想被人找到。他是这样的。师哥，总有什么办法吧？我们该去哪儿找他？去当地渔村看看吧，兴许能找到一些线索。或者去我们捐助的学校，他有时候会去那上课。那我们走吧。好，谢谢你们提供的信息。不客气。抱歉，我们知道的也有限，帮不了你。已经很宝贵了。走吧。哎，你们要去雨林吗？对啊。我对当地比较熟悉，我会些简语，我带你去吧。那太好了。那就麻烦你了。没事，走。这一片全是你们优良地产。对，这一片两岸都是。딱 모습에 잡죽 같대 멍사에 잡죽 같대 저 멍파 잡죽 같대 부정민강의 중간 잡죽 같 안에 밥에 잡죽 같대 딱 모습에 잡죽 같대 멍사에 잡죽 같대 잡죽 같대 저 멍사에 잡죽 같대 멍사에 잡죽 같대巴拉昆扎，怎么样？他们居然没有一个人知道叔叔在哪儿。